你来回来啊，真正，啊，算讲是我，你我，来菲菲来，我，哎，无当，哎，头诶，你即摆是，我，我哥咧，诶，有一款头家安尼哦。 Thank you.
什么代志？是啊，我无听你的话。你想要不爱甲囡仔提掉？我无法度，我做袂落，是咱囝。囝在倒位啦？啊？我甲你讲，伊即马干来一个细胞，干来安尼一屁屁啊大尔呢。咱的囝是伫倒位啦？咱毋是已经讲好啊？即马先甲提掉，后摆要生几个，随在你生好无？我知影。我知道你是顾我的身体，也不过我不敢。你若知道我是，你若知道我是为着你的身体，你就不应该让我安尼这么烦恼。你知道为着你啊，我已经让对付一个干来做科长。而且你阿兄，逐天都四界走去找，去找你创啥？这拢无要紧，上重要的是讲，你知无？为了你的代志，我一天食也食袂好，困也困袂好，逐天拢在烦恼你的代志。你是不应该让我这么烦恼，你知无？是的。我讲实的，哪有啥物大事？像你阁讲一百摆、一千摆的失礼，也已经无路。其实你这么坚持要甲囡仔生落，其实你这么坚持要甲囡仔生落，万一若出什么代志，囡仔也无路，我也无路，你叫我要安怎呢？你怎么敢讲要甲囡仔生落来呢？你敢有替阮想起？你敢无感觉讲对阮来讲足无公平？凯良，我真正足爱你的，我真正希望咱会当甲咱囝好好过一世人。虽然我知影你生这个囡仔对我来讲真危险，但是医生讲嘛无一定会安怎，只要一点仔希望，我拢袂放弃。凯良。我家己会小心好好照顾我家己，我求你好无？好无？你都已经决定好，你不过来求我创啥？我求你会当谅解。我永远都不可能谅解。你知无？万一若真正出什么代志？我心内足艰苦，而且这件代志，你要叫谁来负责？这是我家己做的决定，我家己负责。凯莉，迄个讲的病院，我有澄清这个代志。我知影咱身世背景。相差足济，我免予你因为我甲恁老爸拍歹感情，我更加免因为我做通你的事业甲你的前途，那安尼我会袂安心。那安尼你去照我意思去甲囡仔提掉啊！凯玲，我代志你免担心啦。上重要，我知你爱我，你关心我。你无骗我，安尼就够。感情的花，愈换是愈拖磨。
你还没困啊？来陪我坐坐。哦。我哪有什么心事啦？就体谅的，体谅经困啊。结果呢？我咧做，你敢有认为讲我对体谅伤严？我想，也嘛是应该啊。这伊敢会安尼想？恁细汉的时阵，阿爸常常带恁出去佚佗。你敢还阁会记得我带你甲启良两个去公园海牵手的代志？会啊，我全部都会记。咱爸仔囝三个人拢真欢喜，伫个公园海牵手，甲恁两个伫个头前海。我伫咧后面送，大家当欢喜的时阵，哪会知影讲，去龙舍伫咧千秋的顶面摔落来，我着赶紧甲送去病院挂药啊。要伊精神起来，头一句话，肯定是讲，我哪会这么无公平？是安怎摔落的人是伊，毋是你？遐我甘爱伊跋落来先，迄阵伊讲遐个话，我的心我毋知有偌艰苦啊。阿金啊，恁两个已经大汉啊，我嘛是希望讲我的事业会当互恁两个来继承。总讲一句，我也是同款有私心，迄拢是我的亲生囝。我当然是希望讲，伊会当来继承我的事业，所以我才会对伊这么严。伊安尼甲磨，看伊会当正人未，看会当做一个社会上有路用的人。遐毋是啦，伊嘛是同款讲我不公平，我偏心，我刻薄伊。伊是安怎歹好我想看呢？我对伊安尼是为着什么？啊！你甲看伊即摆即款型的啦，生过两个无，放过三个有啦，毋是啉酒，就是娶查某。用钱哦，哪像你用水咧？我都毋知影，我着要安怎做哦？伊才会当了解讲我对伊的苦心。无啊，你毋免替伊讲话啊啦。伊是我的囝，伊有几两重，我也毋知影。我也是爱讲罔讲尔啦。好啦，你去困。是，阿伯。你敢知影你安尼？阿爸的心肝有偌疼？阿爸所做的代志，拢是为着你。你敢知影阿爸是真心的疼你，真心的爱你，啊？
小林，我来吃饭了。叫你来吃饭，听到没有？你在这等等个什么劲儿了？你就是再等，他也不会回来啊。 去唱歌，我听了不？没唱歌。嗯。我来唱歌，你也跟困了。我不爱你唱歌，我要起来跳舞。跳舞。那我来去不爱去。嗯，好啦，我听困。啊，你要听什么歌？我要听一闪一闪亮晶晶。好啦，唱完你背来，刚好我唱给你听哈。一闪一闪亮晶晶。 满天都是小星星，我谁？是我，秀娟，你睡了没有？还没。你出来一下，爸爸有几句话要跟你讲。哦，秀娟。 什么事？秀娟呢？我跟医生呢，都联络好了，明天呢，一定要到医院去，不要再跑了啊！爸，我不想去，我要这个孩子。哎，秀娟呢？爸爸不是不通人情的人，爸爸也希望你顺顺利利把孩子生下来，我这个做外公的也可以抱外孙呢。可是。 我不能因为我要抱外孙而牺牲了你呀、啊，这是我最不愿意见到的事情。爸，是真的也好，是假的。
的话拢真好听，是真情也好，是虚情也罢，有人来作伴，脚也孤单。你想追求着幸福的生活，天边海角，我远我苦嘛惊。人世间是啥人上好行？感情无伴，有钱嘛无卡怎？是啥人上好命？感情无伴，愈活是愈拖磨。